大家晚安，我是陀中康。哎，今天有2位美女加入我们了，哎，欢迎小雷以及金妮。哎呀，不要忘记哦，好，各位观众要上我们的星星粉专那个帮我们投个票哦，给他们打气，给他们鼓励啊，在这个冷飕飕的日子里面给他们一点温暖，好不好？马上有请第一棒吴尊小雷。小雷啊，你平常会跟朋友视讯吗？会啊，我很常跟我几个好姐妹在工作结束的时候会视讯聊天。哇，可是我觉得哦，那种下班也是要很晚的，尽量还是不要视讯会比较好。为什么？就是我表弟呢，他目前是就读中部的某知名大学研究所。那间大学呢，其实有很多栋都有发生过事情，而且学校非常多的传闻。不是有人上吊啊，不然就是有人跳楼，而且其实就是还有学生坐电梯，他本来要坐到6楼，可是不知道怎么坐着就坐到顶楼去，好险那时候教官发现了，赶快去阻止，避免一些悲剧的发生。哎，我好像有听过哦，我知道那间学校，因为之前啊还有那个毕业生，因为毕业的时候太欢乐了，所以他们一群人就直接跳到那个校内的湖里面游泳。结果上岸的时候就发现，怎么少了一个人？最后发现他是被那个藤蔓绑住在下面上不来，就这样走了。我跟你讲，就是我表弟他，因为他是台北人嘛，那功课不错，所以他考进了那一间大学的研究所。那间学校呢，因为毕竟中部跟北部还是有距离，所以他就得留在中部。那他很幸运的，他抽到了宿舍。表弟的宿舍呢，其实是在位于5楼的其中一间。然后他刚搬进去的时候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里面就是四个床上下铺这样。然后加室友们一共是4位，那大家相处的其实也都还蛮好的。就这样住进去的第1个礼拜呢，其实都很正常，没有什么太多事情发生。可是就在第2个礼拜的时候的某一天，阿耀就想说，哎，室友都不在。回家了，然后他就跟女朋友用就是视讯来聊天。对，然后除此之外，他还会跟女朋友分享很多关于这间学校里面的一些，像是湖里抓交替呀，什么在宿舍里面撞鬼啊，然后鬼电梯呀等等的事情。因为让女生听鬼故事比较容易会害怕，那阿耀看到女朋友，哎呦越来越害怕，就越说越起劲，还跟他女朋友说，哎，我听说。我们学校的宿舍的某一间，有人在那边割颈自杀。听说原因是女朋友让他戴绿帽，加上他们家里那时候父母吵架说吵着要离婚，然后一时受不了打击了，就这样轻生了。哎呦，你很贱呢，不要讲啦！我现在一个人在房间会怕，又不像你旁边还有室友在陪你。室友？宿舍现在就我一个人啊。不要吓我好不好？你室友不是就站在你后面吗？哎，好了，先不跟你讲了，我妈打来插播，拜拜，晚安。晚安。阿耀一头雾水，他想说我室友站在后面，他就回头看一下，上铺下铺都没有人啊。那刚刚女朋友看到的是，算了，应该是女朋友就是想要吓我报复。于是呢，阿耀就没想太多，就关灯了，就先睡了。睡到一半的阿耀突然醒来，可能是睡前喝太多水，想要上厕所。然后半夜的宿舍走廊漆黑一片，开始会有一点毛骨悚然。不疑有他的，就走到了厕所，开始尿尿。尿着尿着呢，阿耀就瞥到南侧的最后一间厕所。他很奇怪，他是用重重那种胶带。把整个门通通都封死。其实他刚住进来的时候就觉得说奇怪，为什么这间厕所的门会这样封起来？他就忽然听到那间封起来的厕所里面传来小声的扣扣的声音。他说：“里面有人吗？是他听错吗？”于是他就对着那一间厕所说 ：“Hello，有人在吗？”
对，然后他想说，他应该是听错了，毕竟这间厕所已经封起来，怎么可能会有人？那阿耀尿完尿之后就洗了手，准备要回房间。其实正常他回房间的路上只要30秒，但是怎么会走着2分钟了都还没到？那他就继续走，继续走到后来，阿耀并没有觉得很害怕，他反而是有点不开心，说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因为可能也累了，他就很大声说：“哎，麦挠，我要回去睡觉。”就在他讲完这句的时候，远端的厕所传来很大一声“砰”的声音，那声音有点像是那种石头大力撞到瓷砖的那种声音。他就吓了一跳，之后什么声音从厕所传来？就当他吓一跳的时候，他发现，哎，他房间就在他的旁边。他想啊，算了，神经大条嘛，也没想那么多，他就进去他的宿舍里面继续睡。然后隔天阿耀完全忘记前一天晚上厕所的事情，然后晚上小两口又在甜蜜的视讯啊，聊着，女朋友就突然眉头一皱，问他说：“哎，为什么你的室友还在那后面啊？他是都没睡觉，一直在那边是不是啊？”阿耀看了一下荧幕，又转身看了一下后面，一样没有人啊。他心里想说，应该又是女朋友无聊想吓他。哎 ，baby， 我这边好像看不太到你的室友的脸哎，因为你的镜头刚好切到他这边肩膀，你要不要往上拉一点？我可以跟他打个招呼啊。虽然阿耀还是搞不懂女友到底在干嘛，但是阿耀呢还是照做了，把镜头往上一点。突然，女朋友叫了一声：“哎，你的室友脖子在流血。”阿耀吓了一跳，他说：“女朋友怎么了？”于是呢，他又觉得说女朋友是不是在开玩笑，又在吓他。但是他看一下女朋友的表情，发现不太对，感觉不像是装的。于是他又再回头看，但还是没有看到所谓的室友。可是就当他回头看，往回转到那个视讯的视频的时候，他傻住了，因为在他后面真的站了一个人，而那个人的脖子跟头是真的快要分离了，而且眼睛瞪得很大，脸色非常的苍白，而且慢慢的一步一步的往阿耀靠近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阿耀后来就吓到，赶快把视频关掉。结果他就想要跟他的室友们说，他拿出了手机，想要用语音键盘用念的，就是直接可以辨识出他说的话。但是他不但没有跑出阿耀说的话，反而是一直不断的跑出“你在说我吗？你在说我吗？”阿耀吓得冲出房间，直奔厕所。他想说是不是自己压力太大，看错了。去洗把脸，想让精神好一点，但是接下来画面他傻住了。他进到厕所之后呢，他发现最后一间封起来的那一间，它底下慢慢的、一点点的流出了红色像是鲜血的液体，接着就慢慢的从底下伸出了手，伸出了脚，然后头慢慢的这样子硬挤的出来，说：“你在说我吗？你在说我吗？”阿耀吓到连滚带爬的跑回宿舍，就在刚出宿舍的门口的时候，遇到了巡逻的警卫，于是他就把事情讲给警卫听。警卫听完之后便说：“我以为你知道哎。”住进这栋房要知道些什么更惊悚的内幕，稍后告诉你。就在刚出宿舍的门口的时候，遇到了巡逻的警卫，于是他就把事情讲给警卫听。警卫听完之后便说：“我以为你知道哎。”知道什么？啊？你不知道吗？因为之前那个宿舍曾经有人在那边自杀，
然后据说是就是被女朋友戴绿帽，又跟爸妈吵架，然后他就割颈轻生，而且还不是用刀哦，是用厕所最后一间那里面，他把那个水箱啊就是摔裂一半之后，拿那个直接插入他的颈子里面，就颈子流血过多死亡。阿耀会遇到这样的事情，可能是因为呢，就是刚好他在宿舍讲他的事情，他不高兴，所以才会让阿耀遇到这样的事情。那后来警卫建议他说，要不要去找庙里的老师啊去拜一拜？是。那后来阿耀及其他3位室友们呢，就找了法师来这边净化。那法师说他的执念很深，很难请走，最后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把魂给引走。虽然引走了呢，但是从那次之后，他们4个人通通都搬离了那间宿舍。那也因为这件事情绕得沸沸扬扬，因此学校呢也把那一间宿舍封起来，避免又有人再遇到他。好，对，就这样。可以帮我做个 ending。这个故事里面唯一的亮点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警卫长得很正。警卫跟女友都长得很正，对不对？哈，真的。还是以后就他一个人讲就好。我跟你讲，所有的事情少了你都不诚实。真的啊，真的吗？高的评价，天哪！鲜花旁边没有牛粪，怎么来？养分在哪？不能这样说大哥嘛，不能这样说大哥的。好，记住，谢谢大哥。牛粪怎么指我？哎，小雷厉害哦，厉害，很有情绪，画不得了。面漂亮。好，第2组也是美女了，帅哥了，唯一与金妮。哎呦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过这种经验，就是你走到了一个从来没有去过的地方，但是对这里却有一种异常的熟悉感，或者是你接触到一个从来没碰过的东西，但你用起来很顺手，好像是某一种不知道从哪里来的熟悉感突然被唤醒。然后有人说这可能是上辈子的记忆，然后你在一个巧合状态下被触发，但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你接触到的这个东西，它还保留着之前相关的连结。对，我之前有一个学姐，她叫做小文，然后她是一个非常活泼开朗的人。对，这样子的人，她就遇到过类似这样的事情。因为她那时候是大学生嘛，然后大学女生都很爱漂亮，那个时候又很流行接发，就是去接那种真发的发片，去美发院弄的那种。她那个暑假啊，就是爱漂亮，就去接发。接完发，开学回到学校之后，就开始发生一连串奇怪的事情。这件事情我有听过，因为小文她的室友其实是我一个很好的朋友，她有跟我说，小文那时候在接发回到学校之后嘞，就有时候会讲出一些让人很吃惊的话，譬如说，她跑到一个同学面前，然后就跟他说，你不要玩手机，不要一直低头看手机，小心卡车，有人想要抓你。那天晚上，这个同学真的就出车祸了。有一辆卡车失控朝他冲了过来，但好在的是，这个同学他一直在纳闷小文说的那句话，所以他并没有低头看手机，及时闪过。但即使是这样哦，他的双腿还是被撞到骨折，到现在还躺在医院里面。但其实也算是逃过一劫了，有化解掉。对，然后有一次啊，他的室友跟他一起在房间的时候，半夜就突然闻到一股很浓的臭味，然后室友就从床铺上这样一看，他吓死了。就整个宿舍的楼下，因为是双层楼嘛，在1楼的地方全部围了满满的人，围住小文，然后每个人的脸都是非常的惨白，然后这边都湿湿的，看起来像是快要烂掉一样。对，而且这些人呢，他们好像没有发现这个室友醒来，就是非常专注的盯着小文看。那小文呢，他在前面一脸阴沉严肃，左手拿着个笔记本，右手不停的指指点点，好像在宣判些什么一样。然后每当他嘴里念念有词的这些听不懂的话告一段落的时候，他指的那个人就会消失。然后这个学姐她就觉得太夸张了，她就赶快跟同事的其他室友讲这件事情。对，就其他的室友就说他们也看到小文做出很诡异的行为。怎样？就是半夜的时候，小文就一直去浴室洗澡。然后浴室就一直传来滴滴答答的水声，然后那个水声呢就顺着浴室一路到门口，就是一直滴。就走到门口这样子，走到外面，然后这个水声一出去之后呢，寝室里面突然有大量的脚步声，
跟着小文的水声一起走出去。然后室友就觉得很害怕，想说怎么回事，他就确认一下，小文真的不在床上。他想说是幻听在做梦嘛，他就下楼去看，地上真的有湿湿的脚印往外。对，然后一群室友们，他们真的开始觉得事情不太对劲，但同时也很担心小文的安全，想说他半夜到底去哪里，所以就决定今天晚上大家要一起看看小文在忙些什么。午夜12点一到，小文起来了，然后他往浴室走过去，他真的去洗澡，但没有花多少时间他就出来，一头长发湿哒哒的，完全没有擦干，就这样全身湿的状态走出了宿舍大门。室友们赶快冲进浴室里面看一下，在现在这么冷的天气里面，小文竟然是洗冷水澡，室友就觉得太离谱了，赶快通通跟上去，看小文要去哪里。结果小文居然是走向后山，学校的后山是出了名的阴森，因为那边有非常多的就是无名尸的。对，然后他们就追上去问他说：“小文，你要去哪里？”结果小文居然跟他们说：“我要去找爸爸。”但是你知道小文他是单亲家庭，他爸爸20年前就已经走了，大家就觉得太离谱了。可是小文还是执意往后山走去，然后室友都是女生，觉得很害怕，该怎么办？所以就赶快打电话给班上一些球队的男生，叫大家一起来帮忙。结果大家就跟着小文一起往山里走去。在山里面，大家找了很久，最后真的在一个坟墓群里面找到了小文。他一个人手上就真的拿了那本笔记本，在那边晃来晃去，嘴里还念念有词。奇怪的是，他后面竟然跟着一大群人。这些人呢，有的可能是断手，有的满脸是血，总之都是一个很奇怪的状态。一群人吓到就是躲在草丛里面不敢出来，那他们就这样边躲着边观察着小文。小文这样从这个墓碑走到那个墓碑，那他后面的人也越来越多。然后后来小文就带着这群人一起走到了墓园的入口处，然后其他的人在旁边看，就隐隐约约看到那个入口处好像有2个人影，一个很高，一个很矮，一个看起来比较黑，一个看起来比较白。然后他们就突然发现啊，这就是大家口中就是流传的黑白无常。小文带着这群人走到黑白无常面前，拿出了那本笔记本，对着上面指了指，好像在点交什么一样。再来就看到黑白无常领着这一大群人往更黑的那个深山里面走过去，消失了。然后几个大男生就很紧张啊，想说哇，应该要怎么办？不能放任他这样子一直往山里走。对，然后男生就冲上去要抓住小文，小文你要去哪里？很扯的事情是5、6个男生完全拉不动小文，然后大家没办法，就只好继续跟在小文后面，保护他的安全。那后来幸好是天渐渐亮了。然后天亮之后，小文就自己走回了宿舍，然后去睡觉了。大家就想说，哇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小文到底怎么了？于是大家就讨论了一下之后，决定要去请一些老师来看看小文到底怎么了。结果他们请来的老师啊，来了之后也非常荒谬。每个老师看到小文之后都是这样子，对不起。每个老师都跟小文道歉，然后再转身对同学们说：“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办法处理这件事情。”因为那个时候找了很多老师嘛，那最后透过其中一位老师找到了一位修行很久、德高望重的道长。他这位道长来到寝室门口啊，他先恭恭敬敬的对着寝室里面鞠了个躬，再来很有礼貌的跟小文打了个招呼之后才开始办事。和整个办事过程花了大概3、4个小时，很久。最后是在小文点头同意之下，剪掉了他的头发，整个仪式才告了一段落。这个仪式结束之后呢，小文就昏迷，就睡着了。对。然后这个道长啊，他就很恭敬的拿着小文剪下来的这个头发，跟大家说，其实这个头发啊，它原本的主人前世的灵是地府里面的判官，所以他才会一直拿着那本笔记本。然后道长就把那个笔记本翻开来给大家看。这本笔记本就是他使用的生死簿，里面写的都是一些大家看不懂的文字，还有一些奇怪的符咒。道长有解释，他说你们看到这些文字，全部都是那些人的名字和阳寿，这些符呢，则是地府里面的官印。其实啊，这间学校它靠着山嘛，那刚刚又说了很多乱葬岗，所以其实本来孤魂野鬼就很多。
要不是因为这位判官在这个地方镇住啊，其实时间久了，这些学生们他们的健康或运势都会受到影响。所以啊，为了方便办事，这位判官才会把他们的寝室直接变成他在地府里面的审判室。但也因为这样，小文才会去冲冷水澡，因为凡人的身体其实是承受不住地府里面这种燥热的。后来这次事情是往好的方向发展了，因为头发也剪掉了嘛，小文就慢慢恢复成原本活泼开朗的样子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故事给我的警示是，就是如果你要去做解法，或者是执法，你一定要搞清楚它的来源是哪里，因为它毕竟是从别人身上取下来的东西，大家还是小心一点比较好。真的要小心。对，执法是从头发往前，不信你问阿松。应该说接法跟接法。假发，对啦，因为有些假发是用真人头发去做，那个比较贵。对。可是你怎么知道那个人是谁？都买500。对，之前就有朋友接发，然后接完之后在路上遇到妹妹跟他要头发，然后要完就不接，他说头发还我。这还有一个东西也是从别人身上拿来，就是现在有些人会去整形做隆鼻，那个软骨是从别人的额骨上拿下来，会有人专门卖这个。可能会继承别人的回忆，或者有人在卖额骨的。对，就是就像那我这个的话很好卖哦。哪一个？蛮多人的，一般人装不下，你那个是20寸。哦，对不起，我这会太高，特定到，你知道吗？特定东西。哎呦，真的耶！不过那个其实那个小文其实他就当判官也蛮好，你们在旁边多好。当久了也不好吧？他一直保佑你们呐，对不对？是。所以呢，哎，这个假发还是很重要的。好，谢谢两位。好了，刚刚那个美妙的画面已经看完了，接下来谢谢大家。这个画面就比较啊惊悚恐怖的来了，可怕，真的会增加这整个节目的恐怖度。太好了，欢迎阿松跟子瑜。于松，就叫你扮女装。最近又到了年底啦，这个圣诞节的时刻又到来。那相信大家呢，在这个欢乐的时节都有玩过一个游戏，叫做圣诞交换礼物。但大家有想过吗？你拿到的礼物或许是2手、3手别人已经经手过的礼物，所以在拿到的时候，我想大家应该都不知道这个礼物的来源吧？刚好就有一个故事发生在我大学朋友小翠的身上。这个小翠她的同班同学啊，就是在圣诞节的时候呢，他们基于一个恶搞的心态，他们发起了一个圣诞交换废物派对。他们希望大家呢，把家里没用到的东西，通通拿来这边交换。小翠那时候抽到一个盒子，包装的也是挺精致的，但是打开来一看，是一个旧旧脏脏、小小的那种木质的妈祖雕像，差不多就是一个手掌大。它很像是你去夜市玩套圈圈套中的那种小礼物。这个礼物呢，就是小翠的其中一个同学呢，真的是2、3年前去夜市套圈圈套来的。那因为它像是一个妈祖，我这个同学呢拿了之后就觉得家里没有用，也就丢在地下室放了2、3年，一直到这一次交换废物的派对才拿出来，没想到就让小翠抽到。大家呢看到这个礼物一拆开的时候，心里都想，这什么烂东西啊！可是小翠不这么想哦。小翠她的家呢是住苏澳，爸爸本身也是个渔民，他们全家都是拜妈祖的，所以小翠觉得挺好的。加上刚好小翠那阵子搬出去住，想说请个妈祖回家也好，会抽到应该也是个缘分吧。她就在她的新家找一个桌子，把它供在那里。但所以奇怪，开始供之后，怪事就一直发生哦。有一天小翠在看着韩国节目，看一看进广告的时候，想说先去洗个澡好了。没有想到洗完澡出来，电视机的节目已经不是韩国节目，跑到一个财经台，是一个中年男子在讲股票分析。小翠就顺手拿起遥控器，想说要转回去。这一转啊，发现跟刚刚看的韩国节目差了30几台，他就很纳闷啊，这个电视怎么会这样？他想一想啊，算了，隔天第1堂有课，他就把电视关了，就直接去睡觉。但没想到的是，他才一躺下来，那电视自动打开了。而且就跟他刚刚在转电视一样，一台一台自顾自地转了起来。小翠当时整个吓了一大跳，但她想说会不会是这个电视机太老旧，所以她就把插头拔了。第2天她就去问房东，奇怪，
房东怎么电视机会这样子乱跳啊？但房东也觉得很奇怪啊，他想说这些家具都是全新的，顶多也用了3年啊，怎么可能会坏掉？所以这件事最后就不了了之了。但渐渐的，小翠开始觉得这个家里呢，好像有什么东西存在。好比有一次，小翠在跟同学在讲电话的时候，同学就一直跟她说：“小翠啊，你们家电视是不是没有关啊？你在看电视吗？”小翠就觉得没有啊。然后同学说：“你们家有人吗？”小翠就一直觉得很纳闷，她明明电视的插头已经拔掉好一阵子了，也家里都没有其他人啊，同学怎么会这么说呢？可是小翠的朋友却说：“我一直听到你旁边有人说话的声音呢，一下子是男生，一下子是女生，甚至听着听着还有台语哎，所以我才想说你是不是在看电视啊？”但说完，小翠整个毛骨悚然起来，她想说会不会是房间有问题啊？所以她赶快就去拜起那个妈祖。不过所以奇怪哦，妈祖拜完之后，所有的事情都会变得顺利一点哎。虽然拜完了，但是小翠心里还是怪怪的。她想是不是房间不干净？她隔天呢，也就借着机会呢，去问了一下邻居。邻居都说了，这个房子之前呢住了一位空姐，在之前呢住了一位自助餐的阿姨。那这2个人呢住的过程中也都很顺利，没有发生任何的事情。小翠听到这么说呢，心里总算是比较安心了一点。可是没想到怪事却越来越严重。有一天，小翠在洗澡的时候，因为她在冲头发嘛，她就闭着她的眼睛这样冲，但她就发现奇怪，她脚好像踩到一个软软的东西，她吓到马上睁大眼睛往上看，可是地上却什么东西都没有，而且整个浴室就只有她一个人。她太紧张，她就最后就赶快把头发擦一擦，她就冲出这个浴室。然后呢，就在她跨出浴缸的那一瞬间，她傻了，她明明看到的是地毯。他踩在地毯上，但回传回来的感觉却是一个人的脚掌，很清楚的是一个人的脚背，然后呢，上面有那个人的皮肤，还有那个人的骨头，这个触感太真实了。小翠是吓到当场尖叫，而且呢，就这样重心不稳，在浴室就跌倒了。幸好啊，她跌倒的时候呢，只有整个侧身这一边着地这一边呢摔到淤血，那其他是没有什么大碍。但小翠非常的肯定。他一定是踩到别人的脚才会跌倒，因为浴室里面根本没有人，怎么可能会踩到人家的脚嘞？他就赶快再拿出妈祖来拜一拜，并谢谢妈祖，因为他觉得应该是妈祖有在保佑他，所以原本会摔破头，最后只是淤血。但拜完了这一次之后呢，接下来怪事是接二连三的发生。首先呐，小翠都一直觉得，她不管去到哪里，好像身边都有人，在家里也是，出门也是，不管是坐公车、坐捷运，甚至到了图书馆去看书，她都一直觉得好像有人就坐在她图书馆那个位置的旁边，一直跟着她。像是小翠有一次就常去的路边摊吃面，结账的时候，老板娘竟然问小翠说：“你朋友怎么都不吃？他们看你吃一半，他们就走了。”小翠听完整个傻住，因为她跟老板娘说，她只有一个人来这里吃。但老板娘却非常非常的坚持，她说：“我跟我老公都有看到你是跟你朋友一起进来的，你们坐在那个小桌子4个人还坐得刚刚好，旁边呢是一个男的跟着2个女的，他们都是看你吃完了面差不多了，他们才先站起来离开。”小翠一听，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好害怕！小翠马上就想到，包包里还有那个妈祖，拿出来，马上对着妈祖呢又虔诚的拜了一下，拜托妈祖娘娘一定要保佑她平安无事。但没有想到可怕还在后面。旁边多了陌生的阿飘，不是最恐怖的，还有什么更吓人的事件？我们马上回来。拜托妈祖娘娘一定要保佑她平安无事。但没有想到可怕还在后面。就在小翠骑车准备回家的路上，突然前面的小货车紧急刹车。那小翠的反应一定也是要马上刹车嘛。但这时候她感觉到有人从后面伸出了2只手，紧紧地握住她的双手，在那个指缝间的缝隙跟触感，感觉就是手
而且紧紧抓他不让他刹车，哎，就这样，小翠完全没有刹车的状态下，她撞进了那个货车底部。哇，这个伤势非常的严重。小货车的司机呢也下来查看，一看到小翠这样子满头满脸都是血，马上打电话叫救护车。而小翠呢，也在最后这几分钟呢，意识相当的模糊，在迷迷糊糊当中呢，她仿佛除了看到那个司机之外，她身边还围了一些民众，看着她议论纷纷。那最后小翠就昏过去了。但送到医院之后，好险救回了一命。医生说差一点点就因为失血过多死掉了。但小翠哦也在医院躺了一阵子，那阵子我们就有去医院关心她。这一阵子呢，小翠虽然呢是头啊肿得跟猪头一样都包起来，但是只要是亲朋好友来，她即使受了这么重的伤哦，她还是很坚持告诉大家，就是她身边随身携带的那个木雕的妈祖，她把它放在床上，然后跟大家说，都是因为这个妈祖保佑她，才可以让她呢幸好活了下来。那刚好那些亲友中，小翠的舅舅是个庙公，他就拿起那个木雕看了看之后，问一下小翠说：“啊，木雕是从哪里来的？”啊，听完来历之后，就说要拿这个妈祖木雕回自己的庙拜一拜。但是呢，隔了2个礼拜，舅舅又回来看他，然后舅舅就跟那个小翠说：“你那个木雕，我把它火化了。”小翠一听，怎么会这样？我都是因为那个妈祖娘娘保佑，我才有办法活下来，怎么会把它火化呢？后来舅舅才解释，原来啊，他这个木雕妈祖没有开光，也没有拜过神，里面呢其实住的根本不是神明，而是在外游荡的孤魂野鬼住了进去。所以小翠那阵子拜的啊，通通都是鬼，而这些鬼哦，常年盘踞这个神像，然后又遇到小翠把他们拿来当神像来拜，所以说他就开始捣乱。但只要小翠有拜，他们就听话，所以说小翠就误以为是妈祖保佑，其实都是鬼在作乱。后来货车的司机也有来医院探望小翠，他跟小翠聊到，当小翠昏倒在地上的时候呢，他打电话，其实现场就只有小翠一个人跟司机2个人而已，旁边根本没有围着任何的人，所以小翠看到的其实都是跟在他身边的那些孤魂野鬼。然后我听到这故事之后，也是觉得哦，以后收礼物也是要小心，不要再借花献佛，转送那些来路不明的礼物了。对，所以以后子瑜只要有任何不想要的礼物，我都收。哎。今天讲得很好，讲得很好，中间只有一动作拟真。对，请问一下，这个摩托车这样，他这样禁止他刹车，我刚刚为什么会这样？我刚本来想说是你骑摩托车，他伸过来的时候会这样抓着嘛？没有，你表演不是这样，你少来一点，你表演是这样，哎，他伸过来这样，没有，你刚刚这样，我刚是这样吗？不是，对不起，我解释，我刚刚表演对不对？不是我刚刚，可不可以专心工作？怪怪的事情，没关系。但今天表现非常好，来聊个请坐，帅哥。好，那第4组来，我们欢迎大根与阿虎。如果你把鬼故事当故事在听，它就只是一则故事。如果你把鬼故事当成鬼故事在听的话，那么它就会是一则鬼故事。欢迎收看《跟鬼打招呼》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是已经渐渐消失在这个社会上的一个物品。好，以前呢，大家喜欢一个偶像的时候呢，或者支持一首歌，你会走进唱片行，挑一张 CD 来支持你喜欢的偶像。但现在的人哦，基本上已经不走唱片行了，而且又加上唱片行越来越少，大家都是上网就可以听了，大部分音乐也都从实体变成数位了。但是我们不一样，我们不一样。我们还是喜欢走进各大唱片行，选自己喜欢的唱片。就算近期没有喜欢的歌呢，我们也会走进店内，然后戴起耳机，因为那个旁边都会有排行榜的歌曲嘛，就多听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的习惯呢是走进一家我们那个很熟悉的唱片行嘛，走进去呢选了一张唱片，要拿到视听室，放上唱片，摆上唱针，这种哦各式各样的装逼样这样装上去，戴上耳机，然后享受像音乐的这样熏陶这样。熟悉的唱片行在承德路上，它本来是一间连锁的唱片，叫某大唱片。但是因为就是市场萎缩的关系，所以它倒闭了。那倒闭之后，后来被人家顶下来继续做唱片行。所以如果你去逛的时候，你还会看到前一家那个唱片行招牌的字。
那走进店内是一个旧书摊的味道。什么是旧书摊的味道呢？就是那种旧旧的、闷闷的，不是霉味，就是一种旧的感觉。那里面呢，因为很拥挤，只有2条走道，一个进一个出。不过也因为这样，所以特别的温馨。好，有一次呢，我在附近工作完，想说好啊，那我一个人嘛，就唱片行逛一逛。那我因为我在找一张很经典的唱片，因为那一听哦，要让所有懂音乐或不懂的人一听就说啊经典啊，听得懂。好，我找来找去都找不到，就问老板说，老板有没有什么最经典的是哪一张？他就说还好，就那一些，可是那些听起来都不喜欢嘛。然后他就说好，那我还指了一个位置，在一个方向，说那你自己去那边找到喜欢自己听带走。好，我就翻了一下，说奇怪，没有看到我要找的唱片之前，我就看到了一个唱片是2张黑胶唱片连在一起的。那正常来讲，2张连在一起很奇怪，我想说这样会不会刮坏？所以呢，我就拿起来说好，那我把它听听看嘛，搞不好这是一个有缘嘛。拿起来拿去试音室听。他走进去，戴上耳机，一边听一边看唱片的那个封套。虽然这个封套上面的字迹已经有点斑驳，但依稀可以看到上面写听完唱片7日之内。哦，吓一跳，干嘛？7夜怪谈之类的，听完唱片7天之内会出怪事吗？我再仔细看，哦，没有，他说听完唱片7日之内不满意可以退还，这样啊，或者是可以交换这样。我就啊，白痴，他好好笑这样。这个时候突然有人拍了他一下肩膀，他吓了一跳，一看，哎呦，原来是老板。老板说，哦，这张唱片是那个他的。那一开始他也听不太懂什么叫做是老板的什么意思。哦，老板继续解释说，因为他喜欢把那个自己的这个声音录起来，因为老板在吹这个萨克斯风，所以有时候边吹呢会边录自己的声音。那这张唱片刚好是不小心摆错了，还好他没有听，因为老板说啊不好听不好听，不要听不要听。同时老板也把他原本要找的那张唱片递给他，因为我原本要找的是史密斯飞船的这样那张唱片嘛。好，拿递给我听，递给我的嘛。说 OK， 接过来之后我就放进去试听嘛，哇，听，虽然刚刚吓到自己，不过觉得说在听的时候，老板在柜台哦，一直这样对我笑一下，这样笑一下，我想说他在秋山回，这样笑一下，然后说他干嘛？然后有戴着耳机嘛，然后这样笑，他就好像在跟我讲话，你知道，他就这样看着我，然后比了一些动作，所以我就把耳机拿下来嘛，就这样干嘛？然后老板说啊没事，然后我就戴上去，我觉得这老板很奇怪，干嘛要讲不讲的这样子？以前老板不是这样子的，但是他就是觉得太不舒服，他觉得好吧，那他直接决定把这个唱片买下来回去慢慢听。结果买回去之后呢，他也没有马上听，他就把它放在储藏室，等改天再来听。那后来因为事情比较多嘛，所以这张唱片呢一直没有机会拿出来听。那刚好呢最近呢放假的时候想说啊，对我有放了这么一张唱片在储藏室，好，然后把它拿出来，想说享受一下啊，今天晚上啊装一下男人这样听一下，然后一放，不对哦，这个唱片不是原本我要的那个唱片。它里面从头到尾都是萨克斯风的吹奏，然后吹，然后呢还伴随着一点点那种水杯放下的那种声音，这样扣，这样扣，感觉像是什么？感觉像是你录音录得很不完整啊，好像随便乱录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听，奇怪，这是什么？我走过去看哈，这张就是老板刚刚说他自己录的那一张，我心里就翻了都白眼说，我靠，搞半天你还是拿错张给我了。其实坦白说，吹的倒是挺不错。可是因为这毕竟不是他要的唱片，所以他打算之后拿去跟老板换。但这过程当中又太忙了，一时又找不到时间去换。对，好，我就不小心呢就把这件事情先忘掉了。好，那真的很巧哦，什么是很巧呢？后来我碰到个工作，他说要找 live band 的录音，然后这么巧少一个吹萨克斯风的人。哦，那很好啊，我刚好有连接到老板可以吹萨克斯风。好，回家之后呢，我就拿这张唱片呢给那个制作人听。想不到制作人听完之后非常的满意。他希望他可以找这个老板来试音，好吧？他也只能去找老板聊一下，那也刚好顺便可以把这个他的唱片就换回来。那我就回到了我们那间那个旧的店嘛，好，就去找老板。我要去找他嘛，我就看到一个工读生在店里面，我就问他说，哎，那你们老板嘞？他说，哦，老板这几天都不在。我说那他什么时候会在？他说，那也不太清楚。那好吧，他就跟工读生要了老板的电话，工读生把他的手机拿过去，输入了号码，再还给他。他一听，哎呦，电话通了，但是没有人接。那没有人接也没办法啊，你总不能强迫人家，摸摸鼻子，改天再来好了。所以他就带着那张唱片又回家了。那回到家，想不到一到家，制作人打来就关心，就说，哎，怎么样？你今天不是找那个老板吗？到底他怎么样？那他就把这状况说明一下，就把电话挂了。挂完电话之后，他就想说，到底是有多好听啊？制作人可以逼我逼成这样子，好吧？他决定把这唱片播出来，好好研究一下。唱片放上去之后，你仔细一听，是好听的，撇除掉杂音之外，哎，好听。
但我不知道它是有什么魔力哈。你听完呢，你会再播一次，听完会再放一次，然后于是我就片段的这样一直重复播，然后倒带，然后播，倒带再播，听着呢就睡着了。这个时候他做梦，在梦中他看到了一个人，那个人是谁？那个人是那个唱片行的老板。老板在远处吹着萨克斯风，他远远的看，一开始吹，很远，眨个眼睛，老板瞬间在他面前，他吓到嘛，他吓到之后，他又动弹不得。这个时候老板就这样笑着，然后把手放在他的耳朵上，他当然就惊醒啊，惊醒之后，发现原来不是那个双手捂在他耳朵上，他一睡醒发现是耳机挂在耳朵上，那个时候听到的那个声音是一个唱片播完之后会有一个电流声。看了一下时间，原来我睡了1个多小时啊，不小心睡着了。好，太无聊了，我说好，那我起来去洗个澡。好，毕竟想说整个晚上听一个晚上很腻，所以呢，我就走到那个唱片旁边呢，换了一张唱片，之前的那个史密斯飞船的放上去，换了一张嘛，然后把那个耳机拔掉，用喇叭放，感觉这样很惬意，很舒服。去边泡澡呢，边洗澡边哼着歌嘛。哼着到最后一首歌，想说好，差不多要洗好，我就开始这样擦身体。这个时候他依稀听到外面有那个咔咔咔的声音，这是什么声音呢？感觉上像是有人把唱片去换了一张，而这个时候音乐又重新播放，但响的不是刚刚那个史密斯飞船，而是一个吹萨克斯风的唱片。我看到外面没有人，那唱片呢就这样转，突然间嘣，音乐停了怎么样？让唱臂自己跑起来。我想说怎么会这样？有唱臂是电动的，它电动会自己跑，很正常。但是它是感应式的电动了，什么呢？就你要感应，在它面前感应，它才会跑起来，挥一下它才会跑起来。没有我没有去感应它，它跑起来。他走过去确认一下是不是机器故障，还是其他的原因。在确认当中，这个手又不小心让感应器给感应到，于是这唱片又降下去，粘住了唱片。因为他不想再听到这个音乐，所以他用手压着唱片。这个时候，因为他是用喇叭嘛，喇叭这时候发生干扰，就出现很大声的飞的声音，因为很吵，所以他往后退了2步。那也因为手压在唱片上，所以退2步的时候，唱片也会跟着动。好，一动嘛，喇叭旁边，我听到一个很恶心的声音喇叭在我的旁边，就退了之后嘛，那唱片在倒转的那一秒，你听到那个倒转的声音，讲了2个字，就像别怕，很小声讲别怕，就在耳边很清楚啊，别怕，就像倒转别怕，很可怕。我想说这是怎么样？然后说好，我就不要再动了，你再滑还会再有声音，我就不要动。完全呢把动作变到最小，然后一手压着唱片另外一手抓着把唱臂的那个整个唱片拿起来，放回那个封套里面。那隔天呢，他想把这个唱片拿去还给唱片行，他想说就这样还给店家，什么也不要问了，老板在不在也不重要。一大早10点，他就咚咚咚冲去店里。到了店里之后，店没开，那没开也没有办法。这个时候他发现，奇怪，这店的旁边的墙上怎么贴着“危楼”2个字啊？什么时候贴的也不知道。他再看一下这个店家关下来的铁卷门上面贴了很多东西，其中有一张是那个水电的催缴通知单。那日期是民国74年。这间唱片行倒了这么久，那前几天卖唱片给大根的是谁呢？他再看一下这个店家关下来的铁卷门上面贴了很多东西，其中有一张是那个水电的催缴通知单，那日期是民国74年。那我就很疑惑嘛，就这样昨天遇到可怕的事情，那这张唱片我就想说，那我不知道我现在能怎么办嘛？好，想那个办法，我送到录音室给那个制作人嘛，因为他听得很喜欢嘛，然后顺便再跟他说这个状况，问他说。现在是怎么办？该怎么解决？然后制作人说：“你不是工读生有留给你说老板的电话吗？打过去啊，还是我帮你打？你电话给我。”我说：“好，那麻烦那个制作人帮我打嘛。”啊，工读生的电话找一下，给他。那制作人拿了那纸条看一下，说：“不对啊。”我说：“怎么样不对？你为什么这号码这么短？”我说：“怎么样？这是什么号码这么短？这是市话吧？”没有，市话也要8码，你这上面只有7码，那这是什么？怎么会这么奇怪？这张唱片就这么摆在那里送给录音室。
那有人照着这个方法也把唱片倒着播，却什么也没听到，只听到沙沙声，还有一些连不起来的旋律。但也有人听到一些不一样的声音，他听到的声音是完整的一句：“别怕，是我。”而为什么是7码呢？因为民国74年的时候，那时候台北的电话号码只有7码。民国74年，我是国光艺校2年级，那个时候是7码。对，号码只有。你小时候只有3码，对不对？那人口不多，对不对？我小时候没有码，我们是7码。5码。对对，你说什么？听到是别怕，没有，他是别怕，你会不会听错？不然他是什么？好怕，怕我在，他会怕我，怕我家。我唱片来到我家，他会害怕。大哥好怕，好怕，没有怕，没有怕，不是怕，没有怕，没有怕，没有怕，瘦了。好，头发好多，好多，不要撑你啊！我们这样耍自欺欺人。对呀。好了，4组的故事就讲完了，希望各位观众朋友呢，到了我们的官网，给他们那个鼓励啊，给他们按赞。那有你们的按赞，我们才有更棒的动力来服务大家。啊，4组辛苦了，今天谢谢大家，谢谢。